下老威哥来分享悉尼周边一家人的钓鱼度假好去处。悉尼往北开2.5小时的寿贝，在寿贝呢有两个钓点的选择，一个内湾，一个外海，渔获啊都相当的稳定。寿贝这个地方啊是个向北突出去的圆形半岛，有点像 Palm Beach 的地形。朝着西边呢是圆弧形的内海湾，青干青线主攻小型礁石鱼。朝着东边呢是比较危险的外海，适合风平浪静的时候去搏一搏大鱼。西边的弧形内湾点呢是需要沿着海边的步道一路走过一个养老院，然后在几个高高的平台上立足。这里呢适合钓早场，我在这里用的线组是我最稳的一套1.5号基钓竿，内湾的00号阿波，配2号的子线，全游动线组，开着线被钓。这种不加咬铅的线组啊真的是太灵了，鱼获稳定，屡试不爽。我就留了3-4条鱼，剩下的全部都放生了。圣诞节呢加了俩菜，清蒸起来味道很好。一整套内湾的装备，有需要配起来的朋友可以联系老威哥。下面分享一下东边的这片外海啊，我选择的是 Zenith Beach 底下的这片礁石区，找到了一个环境不错的小高台，抛竿的时候呢后边也不碍事儿，站在这里随便打两勺诱饵，鱼群肉眼可见，钓到和放生了很多的鱼，钓鱼已经是情怀了，站在石头上看看海，与自然融为一体，感觉也是挺不错的。在线组的选择上面呢，我用了一套外海0.8阿波半游动钓组，配合3.5号12磅的子线，加了水中。这套线组呢，用在外海的礁石上真的很灵。觉着自己要去配线组太麻烦的朋友，我可以提供帮助，配好个全套，省事儿很多。寿贝呢，真的不错，不太远，又不是很近，3-4天的旅行刚刚好。最后呢，提醒朋友们，钓鱼一定要合规，比如 Bream 呢，一定要25厘米以上才可以留，常放生，鱼才常会有。好了，这期到这里，海边老威，下期再见。